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江江，今天用小影片来跟大家聊聊往生跟来世的过程。好，那如果说我们单单用字面上来讲的话，往生，就是说往生命体应当存在的模样过去，然后呢，它是一个生命体真正应当存在的模样，也就是说生生不息呀，生命是生生不息。OK，所以呢，我们到达那边才是真正生命体应该有的模样。OK，所以我们会称往生。那来世的话呢，就是从那个精神层面，然后来到我们有物质的、有肉身的物质世界啊。所以呢，一个是精神层面。一个是物质世界，所以呢称往生跟来世。那当然字面上你们可能都可以听得懂嘛。那就是说我们今天来聊聊这样子的过程。可是稍微跟大家聊一下，就是这个是我个人的体悟，毕竟是老天教导，那也不是每个人都跟我一样有濒临死亡的经验，所以你们就当话家常吧，也不用太认真的听。先讲来世好了，可能待会你们可能比较容易，用相反的模样去思考，这样子就可以很容易了解往生这一块。那先讲来世，来世的话呢，现在生产呢，有分什么剖腹产啊、自然产啊，还有什么水中生产啊之类的。就是现在因为时代在改变嘛，所以生产的模样也稍微不一样。但是就讲单单自然产好了，或许你们可能比较能够理解。OK，那自然产来讲也是五花八门，也是五花八门。比如说有生过小孩的人，可能都知道那个每一个人，每一个小孩要来到地球的时候，不见得都一样。比如说像我生老大跟生老二的状态就不一样。明明生老大，是第一胎，可是我进去没多久，可能3个小时就生出来了，所以那些打扫阿姨还以为我在生第二胎，但其实是第一胎。那没想到我生第二胎，照理讲生过了应该会比较好生，因为我没有想到说我却在医院待了很久，多久啊？应该也有6、7个小时，但还是不生出来，然后在产台上用力到我觉得我已经要放弃生命了，我已经不想活了，所以最后的用力是护士帮我把小孩挤压出来，就是因为有宫缩的那个仪器嘛，那当宫缩的时候，可能是护士帮我把孩子挤出来这样子，因为我整个后面已经整个对我自己的生命都想放弃，已经完全不想用力了。就是你看，这样两个小孩就有两种模式来到地球上，然后再加上我的地球姐妹有个生4个小孩的，四胎都自然生的。那它的过程更是精彩，但是我只能讲，它最后一胎已经来不及，是直接生在车上，根本来不及到医院，就已经在车上就生下来，也是有。就是你如果从自然产的状态，你可以知道和很多种不同方式的来到地球上的，就是很多不同。五花八门的方式来到地球上，但是自然产的小孩是不是在要来地球之前都必须得经过我们子宫颈，就是子宫是因为要宫缩用力的挤压啊，因为我刚刚讲我第二胎是护士的挤压，那其实他自己还是有一股宫缩嘛，那就说这样的挤压对婴儿来讲，对 baby 来讲，是不是一种考验，你要讲磨难也可以，因为有些人可能在磨难之后，不见得可以顺利来到地球上的，也有，所以那也是一种磨难。但我喜欢用考验这两个字来讲，来形容这一段过程。所以每一个精选体要来到地球，其实也是经过一个很大很大的考验。然后呢，如果它顺利了，就是到最后通过了。他才，能够，利用肉身来呼吸，才这样才算顺利
达成来世的过程啊。你也有听过那种，就可能生到一半，他可能就难产。难产的话，不只是小孩可能命不保，连大人生产的那个大人，可能生命体也不安全。你们应该也有听过这样的故事。也就是说，其实对于来世这个过程，就已经包含很多风险。很多的风险，但是要跟大家讲，你们现在可能都长大了，就是有看影片的你们，你们可能都长大了，你们可以回想起来你们在来地球的那个过程吗？包含我自己，你叫我回想我如何来到地球上那个磨难跟那个考验，其实我完全已经没有感觉了。完全已经没有感觉，我相信每个人应该都是没感觉的，对吗？应该是吧。如果有谁记得你是如何来到地球上，如何通过那个子宫颈，那个受过那个子宫的挤压来到地球上的，请你留言告诉我。应该是没有人知道的吧？不管那个过程是多么的艰辛，多么的困难。你其实看影片的你都已经忘了那一刻，都已经忘了那一刻。好，那如果说你要讲什么水中生产也好，或者是你讲那个剖腹产也好，不管你用什么生产方式，你用什么样方式来到地球，你真的压根都忘记那个过程，就是从精神界来到物质界这样子的过程。忘记了，忘记了。OK， 好，那你都忘记了，可是你要活了那么大个，对不对？就是你会看影片，一定是大个的人才会看我影片嘛。就是说，你已经活了这么大个，你都忘记那个过程，你仍然在这条路上走着，仍然在这条路上，就仍然在物质世界上走着，对不对？然后还练习了身心灵，走上一个正确的道路，对吗？好好，那相反的，我们来看待这个往生的过程。往生的过程，你们一定也听过很多不一样的往生方式。比如说有些人很好走，睡着睡着就走了，像我的阿泰，就是妈妈哦，外婆的妈妈吧，外公的妈妈吧，就是曾祖母那一辈的，他就是睡着睡着就走了。那样如果你要跟来世来比，就如同是可能很好生一下就来到地球了，那睡着睡着就走了那一种，就是他一下就到达精神层面去了。然后呢，如果像我讲的，哦，我痛了好久，甚至我连我的生命体都想放弃，不想把第二胎生下来，那个过程也是有。那你看，要往生，有些人在过去的时候会很挣扎，你会感觉很痛苦，对吗？那个你的感觉，所以那是你的想象，那是你个人觉得，因为你有痛觉，所以你会觉得对方是非常非常痛苦的。好，你把刚刚来世的所有磨难、所有考验，相反的套用在要往生的这个肉身上面，不管他是用什么方式，他即将要往生，即将要往生。还记得我说濒临死亡那一支影片吗？我都看到光了，对吗？当我如果我看跟着光去的话，其实我 zoom 过去之后，一切痛觉都消失了。因为在精神层面来讲，没有痛觉的，没有痛的感觉。OK， 这样不知道这样讲你能够理解吗？就是说，你现在看到任何一个肉身，你看它很痛苦的模样，那是你自己个人觉得你有痛感，你觉得这样被扎针，或是这样被绑着，或是这样被对待是一件很痛苦的事情。OK， 那是你的认知，你的感觉。但是这样的肉身一旦到达精神层面去的时候，如同那些 baby， 如同现在看着影片的你们，其实你们压根都已经忘了那个来的那个过程。当然，这个肉身要过去精神层面的，这你现在眼睛所看到这样的现象，他只要过了那个坎，过去了，就没有任何的痛知痛觉，也没有任何
你说情绪的话，要看他的情绪有没有，不能讲怨怼，应该说他对这个物质世界是否眷恋很深。如果他眷恋很深，可能还带有点情绪，但是痛知痛觉是完全没有的，甚至可以感受到完全在 peace，然后温和，然后有爱的状态下，绝对是这样。如果你去网络搜很多濒临死亡的人，他们都能告诉你，如果去到那的人回来，都可以告诉你那里真的很温暖。然后，所以你不要去觉得往生这件事情很不 OK。那我今天要讲这个影片，只是要让大家对于这样的过程保持一个对来世的想法。我觉得你们的那个灵魂的提升，也就是对生死这个理解能够更提，就是往上领悟，就不会有很大很大的悲哀或什么，你可以更多的理性去处理应当要处理的事情。这支影片大概是要讲这个部分，希望你们可以理解。总之，你去想这么多 baby 如何来到地球上，但是他们完全忘记他们怎么来的。你就要知道，这些肉身在过去之后，他们也会压根到底他们怎么过去的，怎么过去的。这样单纯的想就可以了。好，今天就分享到这啦，I love you，拜拜。